最新财经新闻：兰臻化妆品公司昨日同香港兆基伟业签署了合作协议。兆基是亚太区第2大投行，此次总投资达1亿美金，分3期注入，第1期4000万美金已经入账。于总，有些资料你看一下。什么东西啊？您不是让我盯着许诺吗？还真有发现，这是他接待赵基高层的照片，就是上周的事儿。您想想，他以什么立场来接待赵基高层？这说明他还是赵天成的人，他还在替赵天成工作，因为他接待不久，2家公司就签了约了。这个人太可怕了。兰臻和赵基的新闻你看了吗？我看了。但有件事你可能不知道，兰臻和赵基谈判促成人是许诺。许诺？什么意思？许诺和赵天成的助理去接的机，然后去的静安寺，最后去的赵天成的私人会所，那里比较隐秘，所以最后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就不知道了。你怎么知道？你派人调查许诺？是。为什么？所有的证据串联起来，只能证明一件事情，那就是许诺还在为兰臻工作，否则他凭什么代表兰臻去接洽投资商，促成签约？有没有一种可能性是，赵天成故意要我们怀疑许诺？我只是就事论事而已，爱信不信，随便你。现在法方以迪欧推广不力为由，终止了新一季的推广费用，暂缓所有品牌的授权，而且要重新评估迪欧担任中国区总代理权的资质。这个情况的严重性不需要再多说了。现在大家讨论一下，有什么应对的方式？邮件的措辞虽然很严肃，但我觉得事情也并不是完全没有转机的可能。我觉得法国人所说的重新评估，其实也是给我们一个新的机会。我想在短时间之内提升销售业绩，并且制定新的推广方案。如果数据和方案都能让法方满意的话，重新获得他们的支持应该不难。有把握吗？方案我已经有思路了，给我一点时间，应该没有问题。没问题，去做吧。好，等一下。在我们还没有考虑好下一步之前，我想先弄清楚一下，法方为什么对我们会有不满。邮件中提到了业绩不好，大家会不会觉得他对我们公司的现状知道的太具体太多了？你想说什么？我想说的是，我觉得法方掌控了我们公司的营销数据，而这个数据的分析形式很像徐总的逻辑。我的数据报告只在公司小范围内抄送过，从来没有发给过法国的总部，这点意识我还是有的。那你能解释一下为什么法国总部觉得我们的销售不理想？迪欧的销售业绩下滑是不争的事实，天下没有不透风的墙，他们总能知道一点。先看一下这份报告。这份报告是雷诺给我们的评估意见，他觉得我们的营销方案很没有建设性，而且甚至抄袭了国内小品牌的销售方案。难怪他们要生气。欧亚集团是世界化妆品航母，这样的报告给他们，一来显得迪欧没有能力，二来显得迪欧没有诚意。这份方案的确很垃圾啊！既然很垃圾，你还发？我？怎么是我发的？你没有看到上面的邮箱吗？那是你的邮箱啊，不是你是谁？这怎么可能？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我没有发过，
而且我没有理由这么做。你有理由，因为你在帮蓝真工作，而且你要和赵天成来个里应外合。你的想象力会不会太丰富了？那你能解释一下，你跟赵基伟业、邵东是什么关系？你跟他们接触了一整个周末，然后赵天成就跟他们签约了。于曼妮，你调查我，你怕查吗？我有什么可怕的？我又没有做亏心事。赵基公司的人来国内考察，我只是接机，并且带他们在静安寺逛了一圈。之所以这么做，是还赵天成一个人情。至于业务上的洽谈，从始至终我都没有介入过，赵天成也不可能让我介入。那现在赵天成人在哪里？有什么事情比接洽投资商、促成投资更重要的事情？他人在国外。是，他在国外，在法国，在欧亚总部，希望他们能够放弃迪欧，和蓝真合作。这就是你们的里应外合。我真的不知道。我们稍微冷静一点啊，我觉得这当中应该是有误会的。许诺的初衷呢，应该是好的，想尽快做一份报告去给雷诺，先解决了危机再说。而且因为时间太仓促，所以就用了传统的推广手段，可是没有想到有这样的结果。你现在是在帮徐总开脱吗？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对不起，你的 EQ 和 IQ 根本不配坐这个位置。沈总，我没有。出大事了！我们公司下一个季度在电视台的广告都没了。把话说清楚，什么叫做广告没有了？我们在重要的一线卫视和地方电视台的广告时间全部被占用了。我听说占用的是一家化妆品公司，并且他们签订了不允许同行业投放广告的排他协议。也就是说，不管我们的广告创意做得再好都没用了。下一个季度，迪欧全线产品将在电视台消失。Peter， 你的消息可不可靠？所有的电视台的黄金时段都被买断了，这需要庞大的资金。我不相信哪一家化妆品公司有这样的实力。徐总，这家化妆品公司就是您的前任，蓝真。董事长，董事长好，董事长好，董事长，太后来了，看这架势已经动了杀机，这下许诺死定了。赵天成和香港赵基投资的第一笔资金有4000万美元，原来是用在这儿了。沈总，徐总和赵天成就是要联手害我们。够了！不管谁做了什么，不管事实是什么，这所有的细节都需要查证。还查证什么？等你查证出结果，公司都要姓赵的了。董事长，董事长，这件事情我们正在处理，麻烦你不要插手。我能不插手吗？公司都快易主了。志泽，你马上让许诺离开公司。董事长，许诺来公司以后成绩非常突出，不但给公司拉来了5000万的投资，而且业绩直线上升。现在外部的势力非常良好，所以我觉得广告的事件应该是一个误会。您这样下决断太草率了一点吧？林凡，我知道你们两个的事情，我只是要提醒你，这里是公司，不是相亲俱乐部，任何人都不要为了私情而影响公事。我没有，我说的是事实。许诺帮赵天成融资的事是事实，发邮件给法国是事实，现在迪欧广告时段被抢走了，也是事实。够了，董事长，
麻烦您交给我来处理。除了许诺之外，所有人请离开。志哲，我相信你不会令我失望。停止一切工作，暂时离开公司吧。你这什么意思？你要开除我？暂时离开公司，这是你现在最好的选择。这太可笑了！你不觉得这一幕似曾相识吗？3年前，我就是这么被别人陷害的。我是冤枉的，你为什么就是不相信？我相不相信已经没有任何意义，现在依然是这个局面。只是我现在在这个位置，必须做出决定。暂时离开公司，等到事情查清楚，我会请你回来。这跟开除有什么区别？你现在让我走人，就等于向所有的人承认这件事情是我做的。可是我明明没有这么做，这都有不公平。沈总，沈志泽，你应该相信我。你老是说要我相信你，你要我怎么相信你？你拿什么让我相信你？当年我就是这么站在赵天成的办公室里，只不过现在面对的人不同。3年了，我还以为一切会变得不一样，但其实你们这些做老板的，根本就不会顾及底下人的感受，唯利是图才是永远的真理。你们都一样。对，或许你说的对。但是我还是希望你保持专业，听懂我的意思。等到事情调查清楚了，我会请你回来。沈志泽，你给我听清楚了，我许诺，不是任你们摆布的玩具。等事情弄清楚了再让我回来。你就是求我，我也不会回来。董事长慢走，再见。我之前告诉过你，不管是沈总还是迪欧，都没有你的位置。我经营这么多年，凭什么你一来就把所有的东西都抢走？活该！活该！ 我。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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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
你信我？我信你。为什么是你，不是他？他有他的立场，而他的立场让他身不由己。别闹了，这样会感冒的。我就要闹，凭什么我不能闹？我明明没有错，为什么大家都怪我？为什么？把许多东西打包一下，给他快递送走吧。这只是停职，又不是开除，这样做不太好吧？停职只是字眼上好听，你以为他真能回来呀？没追责算不错了，让他臭名昭著，以后看他还敢回来，哪个公司都没要他。我劝你们别费心了，徐总很快就会回来。哎呦，这首犯走了，从犯还在这大放厥词，胆儿够大的呀！什么首犯从犯呀？啊？你以为你谁啊？你干嘛？你以为你是世间的法官，还是阴曹地府的阎王呀？啊？我看你胆儿还真挺够大的，你不怕被开除吗？我还真告诉你了，如果没有徐总，你们请我来我都不来。现在要开除我是吗？非常容易，咱们先把这笔账呢好好算一下。首先，我已经过了试用期了。如果你们想要开除我的话，必须提前1个月的时间要通知我，而且要给我2个月的工资来作为补偿，再加上这个月的工资和提成，1分都不能少借，1分钟不想在这待。去啊，跟于总说呀，以公司的名义明码标价，直接打到我卡上，我马上就走。我告诉你，差不多点行了，你别太过分啊！这件事到此为止。沈总。刘瑞，你的去留你自己决定。如果你想留下来，我非常欢迎；如果你想走，公司该给你的钱，1分钱都不会少。我好好想一想。让人跌倒的是泥泞，让人站起来的也是泥泞，就是在泥泞中挣扎的人生。你在想什么？书上面说，如果一个人不能从失败中吸取教训，不改变自己的处事方式，就会重复犯同样的错误，面临同样的困境。你看，又下雨了，跟3年前的一模一样。赵总真不是我，一定是有人动了我的电脑。我告诉你，我分分钟可以让你赔到倾家荡产。先不说你让公司损失了多少钱，就单凭你出卖机密这1点，我立马可以把你送进监狱去。我求求你，我求求你把配方还给我，我不能去做了。对不起，你的人生我管不了。我还真是遇到了同样的困境，可是我已经改了呀。这3年来，我一直逼着自己，不要再犯错误了。我很努力、很拼命的在工作。我对我自己说：“许诺，没有人可以负责你的人生，你要努力。”要坚强，要独立，不能依靠别人。但是为什么又要重来一次？许诺，你千万不要怀疑自己。你我都知道今天的事情不是你的错，
可是他不知道。好了，你别哭了，别让别人的错误来惩罚你自己。谢谢你，许诺，你是我挖来迪欧的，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你谢我，我很惭愧。跟你没关系。其实，我一直欠你一句感谢。3年前在迪欧的车库里，是你向我伸出援手。今天还是你，林凡，谢谢你。别这么正经，你一正经，我就很不习惯，很不适应，感觉。笑了，好了，别那么难过了。送我去最近的酒店吧。啊？不是，许诺，你那个，你千万别冲动啊！我知道，在这个时候，我选择相信你，你非常感激我，但是我还没有做好准备。你说什么呀？不是，现在这个时候，你要跟我去开房，有点太草率了。你在想什么呀？我就是想休息休息。现在这个时候，我不想回家，更不想回公寓。这个意思啊，误会了啊。想说，听说，别说，任这言不由衷的段落。我反正注定留在角落。我想摸你的头发，只是简单的试探啊。我想给你个拥抱，像以前一样，可以吗？你退半步的动作认真的吗？小小的动作伤害还那么大，我只能扮演个绅士，才能和你说话。我能送你回家吗？可能外面要下雨啦。我能给你个拥抱，像朋友一样，可以吗？我真希望你能理解，我不是在杀了他，我就是在保护他。尺度掌握才不能说像你啊，你就当刚认识的绅士，闹了个笑话吧。沈总，徐总的事怎么跟公司内部说呢？措辞您自己斟酌，越好不越好。就说徐总因为个人原因暂时停职。我不同意。罗叔，去吧，照我说的做。那办公室和公寓，迪欧缺办公室吗？我明白了。有什么好不同意的？为什么不能对外对内揭露许诺？被人算计，被人钻了空子，是光彩的事儿吗？需要大肆宣扬吗？你应该撤掉他的办公室，收回他的公寓，连他所有亲信的人一起滚蛋才对。身为迪欧的总裁，我没时间、没精力，也没心情管这些破事儿。
计较这些鸡毛蒜皮的事儿有意义吗？对我跟对迪欧有任何的帮助吗？不可以这么轻易的放过他。于曼妮，这里是职场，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是救火，降低这件事情对公司的不良影响，跟法国恢复合作，还要去跟电视台协商，确保我们的广告可以顺利播出。你要记住，在商场上输了就是输了，没有必要纠缠。你要有时间的话，就帮我处理这件事情。我已经安排 Peter 去电视台找广告总监。你放心，这件事情我会帮你搞定的。怎么？单单开除我还不够，现在还要特地跑来羞辱我吗？你误会我了。那你过来干嘛的？你不会是想清楚了，过来请我回去的吧？你现在还暂时不能回公司。没别的事情的话，我回去了，这儿挺冷的。稍等一下。目前的情况，只有你暂时离开公司，才能把对公司和对你的伤害减到最低。董事长和于曼妮因为这次的事件都对你虎视眈眈的，如果我强行把你留下，只会造成迪欧内部实际意义上面的分裂。如果它真的发生了，法方就会终止跟我们的合作，迪欧就真的完了。所以就只能牺牲我，对吗？你知道我爱你吗？你曾经说过，我的人生你管不了，可你还是闯入了我的生活。你在雪山上救了我，就是因为那一次的事情把我逼成了今天这个样子。我都不知道该感激你还是该恨你。这3年，我把所有的爱和恨都寄托在你一个人身上。我以为我们之间会与众不同，可到头来你还是老婆，我就是你的一枚棋子。我真的很抱歉，我现在还没有能力把公司和你都保护好，但我也真的希望你不要误会我。我不介意为你做一条鲶鱼，我一头扎进你的池塘里，把你那些懒惰的沙丁鱼都给搅活。可是当他们围攻这条鲶鱼的时候，你不但没有保护它，你反而把它杀了。我真的希望你能够理解，我不是在杀它，我就是在保护它。等这件事情过了以后，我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你是我的岁月，而我却依然不知不觉想着你的感觉。我希望你好好的想清楚，不要被其他的事情所蒙蔽，认真的考虑要不要回来迪欧。我等你。一个一个想你的日子，其中一个一样的房子，我在上楼下楼跑门关门，看着秋的数着。看你这体力是真挺好哈，不需要我安慰了吧？姐向来都不需要人安慰。那你安慰安慰我吧。我现在通过你这件事情对迪欧之前的好感是直线下降，我已经不想去上班了。
那怎么行？我们还得想办法一起扭转乾坤呢。干嘛呀？你还要在迪欧办事儿呢？革命尚未成功，我辈怎能退出？算了吧，公司上上下下没有人不知道你被停职了，人家现在还等着处理你呢，你还在这较劲。唉，人生又不是只有一役，一战失利再战就是。我觉得你这次翻牌不一定能成功，而且这赵天成一看就是故意的，他就是想让沈志泽误会你，你知道吗？哎，你说他野心得有多大，想要跟迪欧一起争这个欧洲市场，还不惜血本封杀迪欧的广告。哎，发给法国方案那事儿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也不知道。那方案呢，原来是蓝真的一个小实习生写的一个策划草案，本来就写的毫无头绪，乱七八糟的。这种破东西署上我的名字，简直太丢人了。这不会是于曼妮干的吧？应该也不会。你说，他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事儿呢？真要是他做的，那不是在毁我，是在毁迪欧啊！况且他也不会有蓝真的策划草案，不是吗？那你打算怎么办呀？我已经有思路了，接下来就看刘经理你的了。我就知道你把我留下没安什么好心。行啦，差不多该上班了，打卡去吧。你怎么知道？你又没带表。这里比表更精确。对，是很精准。我迟到了。他怎么还在这儿晃啊？没把他一起开了吗？这么要人。管好你自己的事儿，少操别人心啊！啊，对了，我跟你说个事儿，嘴贱遭人恨啊！我去！别跟他一般见识，看看能蹦得多久啊！不生气，生气就不漂亮了啊！好过分了他！哎呦，我来！你姑娘家怎么还自己弄这个？找人过来帮忙啊！这时候还能叫得动谁呀？可不就得自己搬吗？你找点事儿。那份方案是 Peter 发给法方的。据统计，上个月从商场反馈回来的数字就是这些。高层在开会，你们也不敲门就进来了，有没有规矩？从小我所接受到的教育就是诚实守信守规矩，但是我也要看对的是什么人。你什么意思啊？我倒是想问问你，于总，你什么意思呀？在职场上用智慧明着赢不了人，就可以在背地里搞这些阴谋诡计吗？你以为这是轻功吗？刘瑞，有事说事。沈总，我想在座的各位心里面都非常知道徐总是因为什么而离职的。就是因为于总说徐总是蓝真的商业间谍，而这其中的原因就是因为徐总通过邮件的方式给法国发了一个破方案。今天我站到这里就是想告诉大家，这个方案不是徐总发的，是于总指使 Peter 干的，他的目的就是要陷害徐总。刘瑞，你能为自己说的话负责任吗？当然，我可以为我自己说过的话负任何的责任。我跟徐总一样，敢做敢当。记者，把你刚刚对我说的话，我希望你能跟大家再重复一遍。没有什么可顾虑的，我觉得你说出这些话不是为了徐总个人，是为了那些不想混日子、想要在迪欧混出一片天地的同事们。记者，不要有顾虑，你说。是，我在茶水间无意中听到 Peter 跟悠悠说，是他假借徐总的名义给法国发的邮件。这样都可以呀？用别人的邮箱发信？当然，对于普通人来说可能很难，但是对于一个网络高手来说，这是一件非常简单的事情。啊，我的天啊！沈总，这摆明了是诬陷。沈总，您怎么说？欧叔，麻烦你找一下 Peter 跟悠悠。
这怎么回事呀？怎么又看美女啊？没有啊，有我美吗？哪有你美啊？你呀，别头，你跟我来一下。哦。陈总 ，Peter， 那封邮件是你发给法方的？我？怎么可能呢？谁呀？谁都不欠我，我得罪你们谁了？有人说听到你跟悠悠的对话，那封邮件是你发给法方的，目的就是要诬陷徐总。我为什么要诬陷徐总啊？现在是有人在诬陷我。沈总，你要明察，如果是我诬陷的话，那些销售数据是谁给法国人的？我肯定接触不到这些数据的。还有电视台呢？电视台会听我的话吗？对啊，还有蓝针跟赵姬的合作，是许诺自己去机场接的他们，还陪人家玩了一整天。谁诬陷他吗？有罪无罪不是靠推测的。沈总，我希望您能公平地对待徐总。刘瑞说的有道理，我坚决反对，这太滑稽了。于总，您干嘛这么紧张啊？跟谁说话呢？我跟于总说话呢。伟大的于总，这事儿跟您其实没有任何关系，你干嘛做这么多一系列的反应呢？沈总，连许诺的下属都可以这样跟我说话，以后还有没有规矩？是啊，在迪欧还有没有规矩啊？徐总停职的事情到此为止，不要再讨论了。散会。小人。走吧。沈总，我真是看清你。有没有想过许诺真的是被冤枉的？我知道他是无辜的。那你怎么对他这么狠？你也觉得我对他狠？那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是让董事长或是于曼妮来处理这件事情，许诺会落到什么下场？所以你的意思是，让他走是对他的一种保护？目前唯有这样，才能够平息众人的怒气，也才能够让公司获得跟法方重新合作的机会。所以其实一开始你就知道他是无辜的，但是这个局面必须由他来承担，对吗？我还是很不理解，这个对他非常的不公平啊！在职场上，你可以过得顺风顺水，你可以选择过得心安理得，但是想要被公平的对待，太难了。你还有心情在这喝咖啡？这男人我是真心瞧不起他，事实摆在眼前，他都不敢替你去申冤。他不是不敢，是不能。有什么不能的？他站在公司的立场，当然要以公司的利益为重。现在拿我当挡箭牌，来承担迪欧所有不利局面的责任，对上对下、对内对外、对法国对同业，他都好交代，也有机会能够掰回局面。所以这局面就得牺牲女人呗，这多让人瞧不起啊！这也没什么，我又不是他的女人，牺牲我也没什么不好的。本来我对他而言也只是商业利益关系，相反，我觉得他这么做很男人。没搞错吧你？说到底还是我自己没本事，
没本事成为对他而言不可或缺的人。沈总，您找我啊？以后再有类似的事情发生，我绝对不会放过你。沈总，不要跟我解释，检点你自己的言行，做好你该做的事。很多事情我不追究，不表示我不知道，我没有采取动作，也不表示你就是安全的。要再有什么事从你这儿冒出来，我会让你付出10倍的代价。明白。去吧。沈总，机票订好了。我知道了，谢谢。Hi, Reno. Please buy me some time, at least a week. I'll bring a new proposal and explain to the board myself. Well, you put me in a very difficult position. It's awkward, you know, because we've had many years together of cooperating, and I don't want to end like this, really. So I just hope you'll do your best to convince the board. So I'll do what I can. I'll do what I can. Okay? Trust me, I'll make it. 这吉哲真是小人，今天跟我玩这么一出，害得我被沈总骂。你等着的，明天我就找一个茬把他开了。还有那个曲弯弯，那也是许诺的人，还有 Cassie、米菲菲他们，到现在还念着许诺的好呢。淡定一点，许诺都已经走了，我们再有什么动静呢，只会让别人觉得我们很小气。这件事情到此为止吧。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降低对公司的影响和挽回损失。好吧，那就先这样吧，等等再说。反正这口气我们肯定是咽不下。哎，你去联系一下，看电视台的人什么时候来。OK。吕总，你一会儿一定少喝点酒，最近减肥都把胃给饿坏了。我跟 Peter 来就行。我知道了。没关系，你帮他约就行了。不过我觉得这个于曼妮挺单纯的啊，以为就凭他出面跟电视台做做公关，就能拿到广告时间，他在做梦吧他。OK， 明白了。老公，恭喜你啊！你这局不仅成功离间了许诺跟迪欧，还把迪欧给逼上了绝路。哼！不过这个许诺，你打算怎么办？要召他回来吗？回头草哪有那么好吃啊！我这一次，我就是要让他知道，背叛我他会付出什么样的代价。我要让他在业内无路可走。你可真狠！不可能干成大事。老公，我真是越来越崇拜你啦！志哲，志哲，你赶快开车到医院去。您怎么了？哪儿不舒服？不是我，是曼妮。曼妮啊，她为了广告的事情跟那些媒体人在搞关系，结果呢，喝酒喝到胃出血了。哎呀，她爸爸身体又不好，她不敢通知家里。你赶快去看她呀。我知道了。醒了，感觉好点了吗？志泽，怎么样？我们广告时间拿到了吗？你现在就别管工作上的事儿了，先把身体养好。都怪我，都怪我不好。不怪你，不怪你，只是你也太傻了。现在的情况不是光靠喝酒就能解决问题的。我知道你是出于好心，
但是有些事情能做，有些事情不能做。你是个明白人，你应该知道我在说什么。我今天跟 Peter 谈话的事情，你知道了吗？我知道了。我只是想帮你，为了你，我什么事情都愿意做。还疼吗？多休息，需不需要帮你叫医生？想什么呢？上海房价实在是太贵了。你不住别墅里了？有人赶你了吗？那倒没有，就是我自己住的不自在。那么高档的地方，本来我就是跟着徐总沾光的，现在吧，徐总都不住了，我还赖在里面不走，实在不好。小吉，你这房子可真好啊！哎，老房子了，就这家。快来吧，欢迎。小吉，你家真温馨。原来这是一室一厅的，在这上面给你加了个隔断，做了一个小的卧室，有点简陋，你别在意啊。季哲，你对我真好，我都不知道怎么感谢你了。不用，举手之劳嘛。说真的，我在这个城市从来没感觉到过爱，也像流浪狗一样挣扎过。直到认识你，我学会了坚强，也感觉到了温暖。小吉，我上去看看。哦，好。喂，记者，你现在有没有时间晚上请你吃饭？行，吃饭可以，但是我想带个人过来，你不介意吧？我介意。你现在赶紧过来，你一个人过来啊。哦，那好吧，先这样。温温，温温，哎，怎么了？不好意思，我可能得出去一下，有点急事儿，要不然你先收拾一下，厨房有吃的，热一下就能吃了。我很快就回来，好吗？好的。那我先走了。慢点啊。我的新家。这份方案的核心内容实在是太棒了，不仅可以让大家都积极参与，而且持续时间还长，效果肯定好。而且有了这份方案，咱们跟法国那边的关系肯定也能修复。这样的话，迪欧就复活了，咱们跟徐总都能复活。小齐，我真是越来越发现，你真是一个特善良、特仗义、特有眼光、特智慧。你这夸人夸的也太直接了，我都不好意思了。所以，那徐总准备下一步怎么办？明天，你去找沈总，把东西交给他。我？啊，对了，你一定要记得啊，整个方案都是你策划的，从头到尾都是你一个人写的，没有任何人参与。为什么？这明明是徐总的心血，怎么就成了我的呢？现在不是论功行赏的时候，所以你不能推辞。而且整个策划部的人都知道，除了你以外，所有人都是跟皮特混日子的，只有你一个人在钻研业务，所以这份东西你给他，是再合适不过了。但是这不合适吧？看结果，结果才是最重要的。而且，如果真的是许诺给的话，说不定会适得其反，计划会被耽搁。到时候你就说皮特一直压制着你，其实你是有才华，也有这个意愿为公司效力的。反正你跟皮特之前不是也撕破过脸吗？所以你这么说大家都能理解。那行，我明白了。这个方案你做的？对，给点意见。
利用新媒体来做推广，确实是个不错的手段。现在电视上的广告时间全被赵建成给买断了，但是平台好说，内容呢？没有内容的话，就是纸上谈兵啊。时间太紧了，我现在确定了传播平台跟传播手段，但是核心的内容还要再商榷。那怎么办啊？而且新媒体运营是需要资金的，现在金在元那边的资金管理人是许诺，人都不在了，我们怎么用那些钱？沈总，请原谅我的越级汇报，非常时期，非常之举。我想每一个迪欧人都愿意在危机时刻为迪欧贡献一份力量。这是你做的？是。走吧，我们去会议室，你跟所有人介绍一下你的方案。针对这次法国的新产品茶蕊系列，我建议以职场美妆变身秀的形式进行网络宣传，主题就是化平庸为神奇，帮助职场女性改变形象，让她们更有自信心，更有竞争力。记者，这什么意思啊？为什么之前没有我们内部讨论过啊？请大家针对这个方案进行讨论，其他的事情并不重要。这么做不仅可以唤起消费者对我们迪欧新品牌的认识，让大家从内心深处开始理解并且赞同我们的产品内涵。同时呢，我们也可以获得一批持久而又忠诚的专属会员。更重要的是，新媒体相对比较灵活，成本也低，我认为是打破目前僵局最好的办法。网上虽然影响力很大啊，但是龙蛇混杂，什么都有。那一旦做不好的话，那不自砸招牌吗？对吧？再说了，我们肯定需要一个合适的平台呀。我觉得这是一个不错的决定，但执行上会有些困难。就像李楠所说的，我们要找到一个合适的平台，最好是一个已经固定的栏目和他合作。这样子一来，恐怕花的时间会很长。今天请大家来，是讨论这个思路可不可行，请大家从战略层面去考虑，具体执行跟战术怎么做，不是今天开会要解决的问题。可是法方已经停止了推广的费用，也暂缓了品牌授权，我们做这些还有什么意义？没有法方的支持，我们就不能做了吗？大家可别忘了，在之前的销售 PK 里，我们可是创造了3天28万的好成绩。截止到今天，我们这款产品仍然是各大专柜的销售冠军，客户对我们这款产品依然是赞美有加。所以我建议，先用韩后茶蕊系列制造护肤热点话题，制作视频，在网上进行同步宣传。但是美妆秀节目对策划和包装团队要求非常高，我认为我们运营策划部不具备这样的能力。我觉得这个提议不错，可以放手一试。不要太乐观了，这个虽然听起来很热闹，相当于就是画饼充饥嘛，还是个披萨饼，哼，美味但不实际。请大家放心，我会让迪欧吃上这张披萨饼。还有其他的意见吗？如果没有其他的意见，我希望各部门全力配合记者执行这个方案。在这个方案里，记者是第一负责，营销、运营、财务各部门所有人员都听记者的调配。能够在困境中站起来，勇于承担责任的人，是具有领袖特质的。这样的人，我欣赏并且支持。Manny，我跟林丹马上要去法国，公司就交给你了。这个方案你都留心。我知道了。散会吧。但是这个案子如果想做好，外围还有很多工作需要我们联系接洽，我呢精力顾不过来，所以执行详案的细化还需要另外有人来做。有人自愿意接手吗？我觉得不用了吧。你本事那么大，能越过我，越过于总，越过那么多级，直接去找沈总。你那么厉害，你就自己来吧。我知道，我越过你，你心里不舒服。但是现在是迪欧的非常时期，我没有时间去照顾每一个人的情绪。
我只知道迪欧好了，我们大家就都会好。说得好，说得好。哎，我发现这小吉现在说话越来越像领导了。我以前都没看出来啊，藏得够深的。我早就说过，乱世出枭雄。吉哲，你厉害，我挺你。这什么情况？现在？什么情况？有人趁乱想出来占山头了。Oh no！ 这样吧，我这边主要就抓新方案的落实，但是咱们运营部原有的工作也不能放下。Peter， 从现在开始，你和悠悠就主要负责日常的促销和展选品的管理，其他人有人如果愿意加入我的项目组，可以给我发邮件。就这样，散会。行啊你，这一出马把这 Peter 权力都给限制住了，合着他现在就等着打杂呢。我知道他是于总的人，我动不了他，但是我也不会让他碍咱们的事儿，给咱们添乱。做得好。哎，平台那边的事情落实的怎么样了？徐总真的找到了靠谱的合作栏目了？你放100个心吧，他是绝对不会打没有准备的仗的。他已经跟漂亮说那边静姐已经说好了。漂亮说呀，我可爱看了。你也里面美女多是吧？哎呦，不是，就之前看，后来栏目不是重新改版了吗？一期好一期坏的，我就不追了。所以啊，这个时候就是一个机遇呀，你没听说过吗？盛世之方，乱世之源。越是在这个时候，我们越要异军突起。你一定要做好选拔模特的工作，但是要把你的喜好收掉，不能选美女，要选丑的，丑的有特点的。好吧，我去忙了，拜拜。于总，吉哲这小子太嚣张了，这事儿你一定要替我做主啊。我觉得沈总说的对啊，现在这个时候能站出来帮公司做策划的人，绝对忠心耿耿。Peter， 你放宽心，多多支持吉哲。哎呀，于总啊，您真是太善良了，根本就没你想的那么简单。什么意思？今天我看见刘瑞和吉哲两个人嘀嘀咕咕的，不知道说什么呢。还有那个曲弯弯，之前不是跟许诺同吃同住吗？现在搬过去跟吉哲住一块了，这里边肯定有事儿啊！怎么又是许诺？保不齐。哎呀，会不会是许诺干的？我就说吉哲这小子没这么厉害，他几斤几两我最清楚了。是把我搞乱了。许诺为什么要这么做呢？难道是想借机献媚，做出点成绩给沈总看？他如果要出面，需要绕这么大一个弯吗？有可能是怀恨在心，然后来给咱们捣乱，让咱们多花冤枉钱，对吧？这倒有可能。如果是这样的话，于总您可得把好关啊，千万不要让他支公司的钱，钱这方面你给他控制住了，他什么都干不了。请待会儿再弄完。哎呀，看完了，怎么样？计划书倒是挺诱人的，可是这里也没我们啊，什么意思啊？急了，这就急了。你说这方案要是给到你们领导手里，他看了会怎么想？那肯定跟我一样啊，羡慕嫉妒恨呗。那你就告诉他。本来呢，这方案是打算跟风尚佳人的栏目签约的，但是你通过个人的关系硬把它截下来了。欲擒故纵。我这是帮静姐实现从主持人到制片人的成功转型。你想啊，在栏目组生死存亡的关键时刻，你帮栏目组做了这么大的贡献，跟领导要求当个制片人，他不会不答应吧？只要能帮节目提升点击率，不被拿掉，提什么要求领导都能答应。对啊，所以这件事情于公于私，于你于我都有好处。怎么样，成交吧？成交还稍微早了点儿。我可以按你说的做，不过你要知道，我们领导可不是那种光看个什么计划书就能动心的人，你怎么着也得给他来点真格的。我明白，我已经安排好了前期预热话题，但是呢，
要借用一下你的棚进行录制。哎呀，你是一点都没变呐。好，帮你。